大家好，我是青艺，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单张图片做美女视频，多渠道变现，暴力起号，所有工具全部免费，新手小白可做这么一个项目。我们先来看项目介绍。我们主要这个项目的原理就是用这么一张美女的视频，去制作一个美女的图片，去制作一个美女的跳舞视频。然后呢，目前这个市面上大多数的项目都是有周期性的，可能2-3个月就淘汰了。但是男粉项目从来没有衰败并且一直存在。这项目底层逻辑就是利用男人好色的本性，通过短视频将男粉吸引到私域，然后在私域卖东西，比方是说成人用品这些东西，变现能力是非常强的，方式也有很多可以在快手、抖音、视频号、B 站等多个平台发布视频，最大化的利用流量吸引色粉，提高成交量。然后这个项目的操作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在一会儿的项目实操里边给大家讲解所有的工具也非常也是免费的只需要准备一张图片就好了。我们就是自己在短视频软件上或者在AI 软件上去制作都可以我们就可以制作一个原创的这种 AI 跳舞视频，然后去引流引到私域。然后我们说一下这个项目的准备工作也很简单，就是这5个软件一个图片的交互软件，只有这个软件用的时间是比较长一些的，用30多分钟左右吧。然后那些换脸软件和高清修复软件、补帧软件补帧软件这个特别说明一点，其实这个软件可以用也可以不用然后再用剪映，最后把之前的跳舞视频提取出来，配到我们自己制作的视频上，发出去就可以了。